的意面、炸鱼烟、粉干，它的粉干超好吃，跟他们粉真的一样。综合煎大肠、粉肠，然后猪皮，还有干莲、海带。这个是猪牙龈。你干嘛？你说什么？先吃猪牙龈。猪牙龈是他的。主要因为猪牙龈没有味道是他的。这样。如果有那种很晚下班的，就可以跟我们一样吃吃看这一家，这家蛮好吃的。今天这样吃多少钱？665。是不是？这防守阵还蛮厉害，谢谢爸爸送的礼物，很好吃，他很喜欢这个。